我是公共一流车党的111年哦。2月19号瑞芳站9点40分出发，就是4131次哦，用一安线刷发的中央信号树林的用51圈了。在瑞芳站16第三次将阳阳高速林的幺五，在瑞芳站石油，我下面跟妈咱们多多给我们打句广告，拜拜，下次再见，拜拜哦。